魔王喊他耳垂30秒，魔王喊他耳垂哦，就尽量答应啊，我说真的啊，我说真的哦，你决定要钱还是要朋友？钱。我以后不会想再看到他们，真的。为了那几千块，以后我有在那边受罪。两个好朋友跟小周说，这一关得到多少钱？小周，我们又多了2万5了。对，走开啊！之前潘潘不是跟那个孙鹏哥有要跟小潘潘是当初想要追他，但是没追到。对，真的吗？不是，你很多人没追到。他每个也想追，他没有，只要是女的，没有一个不追的。穿起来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在干嘛？这节目要冲收视啊！把心里觉得小周最近的体悟，那你侮辱他一下。那个嘴巴手指不一样，要掐脸啊，就是这样。我就觉得他够了，够了。对，哎，我的妆会掉。就是，怎么弄？比谁家惩罚还严重。他都被取，常常被踩在地上，而且几乎每一集都要。就是说，在工作的状态之内，胖女人亲嘴，他都可以。你最讨厌人家讲你什么？你不能忍受。咬牙签。其实这个每个男生都不太能忍受。对啊，哎，你讲这种男人最怕人家讲就是小牙签这种事情。可是我们都说小牙签，他自己会笑得很开心，这样子。我胆子非常的小。你知道我们在飞机上遇到乱流啊？嗯，哭了。遇到乱流，本来我很害怕，因为我们两个是那个坐旁边座位的嘛。就乱流是整个飞机，而且之前坠机的事件那么多，然后那一次又台风天，又整个机场本来要关闭又不要，又一下，我从惊吓之余的时候，我就用余光瞄他一下，结果我看到他是已经过去一点，他已经那个椅，因为那椅子不是很大吗？然后那个椅皮椅都快被他抓破了，然后本来是我很害怕的，我就被那个情景快笑出来了。恐怖，小孩子那些都在哭啊！小钟为了友情展示难得绅士风度，两位女生到底会不会出卖他呢？他 OK 啦，他可以的，撑住，为了钱。他现在是听不到的，所以你们怎么讲都没关系。两千块，他 OK 吧？那就全部都给他喝一下。好啊，好，先来两千块拿的酒直接倒进去。对啊，来。好爽哦，出卖朋友的感觉。所以你们也不考虑了，对不对？瞧小潘潘与宋欣妮驾着十全大补汤还真积极耶，这点小小的考验，他们完全不在乎友情啊。对，确定。要让他喝吗？好了，让他去喝好了，他这种长相就让他喝死算了。表现才比较重要。喝吧，我不喝。太大杯了啦，小潘哥，没办法，一半啦。没有，他们两个就是要你喝一杯啊，我本来说半杯，他们都不要啊。哎，不是半杯啦，没有半杯，快看这里，快前面。两千块，你们两个真的很过分，这边喝下去，两千块，他们已经收下，你一定要喝。哎，你们这很过分哎。不是，等一下，你们在调那个补充体力了。来，我们现在我用。凶案我跟你讲，你我们魔王，我们是比较等一下，等一下不要叫魔王，等一下等一下，魔王来，魔王来了，等一下等一下，颈子哥被松了，等一下等一下，等一下等一下嘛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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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等一下，来来，补充体力的啦，里面都是那个葱姜蒜而已，对啊，鸡蛋还有生鸡蛋啊，滚滚。小心喷出来！好臭！对了，我臭！好臭！你就轻声一点吧。小哥来帮你的朋友擦一下。啊，还要擦？对。啊！啊，小哥。不要松的哪边？你哭了吗？青筋都冒出来了。舍不得，两千块我不要了。小周，你有什么话要跟两个朋友讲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了，走开了！你中风了。
秒。用魔王含他耳垂三十秒。魔王含他耳垂哦，舍不得他的耳朵。我是觉得为了钱，还是让他去好了。所以是，这对是让他去啊。等一下吧。天兵魔王的蛇功还真是令人不敢招架呀！瞧小钟这痛苦的样子，还真是恶心啊！辛苦人了，辛苦你了，小钟。哎，你怎么流汗了？这是我入行以来最痛苦的。什么感觉？来，你告诉他，他被含三十秒，你们得到了什么？真的 OK 吗？你们得到了什么？真的不 OK， 真的。小钟，你被韩居然还价值5000元呢！两位好朋友，钱，好，就是要钱。OK， 来，怎么要钱？哎，帮你赚很多钱了，给你了，人家是好朋友，有钱泡妞了。小钟似乎快翻脸了，这两位朋友还真是不顾友情哎，样样都让小钟尝试啊。还剩30秒，你这个笑怎么笑得那么得意呀？忍耐一下，还剩15秒，可以骂脏话，没关系。你说 OK 吗？以后不会想再看看他们，真的。为了那几千块，你朋友在那边受罪，来了你就已经有通告费了嘛？你有必要这样子吗？你来这边坐看看。这些是比你的开始，哇塞！小钟啊，现在进行到第三关，你已经气成这个样子了。如果他们继续出卖友情，这可以怎么办呢？让他舒畅一下耳朵，好。你们这个太残忍了。东哥其实真的是什么都能做，其实小钟是一个很 man 的男人，什么都可以。他为了我们这几个好朋友，他已经牺牲到底。嘉一哥不是白当的。对，小钟要开始喽，预备，开始。干嘛？干嘛？6、7、8、10、11、12、13。面红耳赤的小钟恐怕等一下会抓狂啊！哎呦，友情的考验真惊险呐！不敢睁开眼。哎，痛死了！夹最不痛的地方。好啊，好啊。我知道最不痛的地方在哪，我帮你。心里与小潘潘这两个人也太积极了吧！为友情牺牲的可不是你们哎，到底小钟会不会翻脸呐？不行了啦，赶快啦！快拉出来！快了，快了！1、2、3！小钟，我们又多了25000了。喂，走开啊！走开！小钟真的好惨啊，败在两个女人赏金下。小钟加油啦！他们又答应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让他看到。真的还假的啊？你闻一下，不是不是，讨论一下。小钟，小钟，你有什么话跟他们说？来，妹妹耳机先拿掉。不录了，妹妹。妹妹，小钟，你有什么话要跟两个好朋友说？不是，就尽量答应啊！我说真的啊。我说真的哦，我说真的哦，你就尽量答应哦。威胁，对对对对。刚被他们骗了啦，他们故意骗你，早就说不要了。对呀、啊，你在怎么去啊？都在整理，奇怪耶，哪会整理呀、啊？哎呦，真的，我在电视上这样变很难看。对我来讲，是我入行以来，我觉得最硬到的，最硬的一次。